昨天晚上适逢308海啸十周年，那希望联盟声势浩大的推介了第14届大选的竞选宣言，以60项承诺勾画出了希望联盟的执政愿景。那这份194页的竞选宣言主要分成5个篇章，包括怎么减轻人民的负担，还有生活成本，改革体制跟政策，促进经济发展，赋予沙巴跟沙拉越权力，还有打造中庸包容的马来西亚。而为了尽快落实承诺呢，希望联盟呢也提出了这个百日十大新政，意思是说呢，只要成立了新政府，将会在上台100天里面落实10项承诺的，包括会废除消费税、稳定油价、为家庭主妇缴交公积金等等。希望联盟昨晚在沙亚南隆重推介他们的竞选宣言，吸引了超过千名的西盟成员和领袖出席。西盟这份宣言从马来议程、华社关注的承认独中统考文凭到印尼社会的诉求都涵盖在内，而舒缓民困，从衣食住行减轻人民生活压力，更是列在宣言的第一章。当然，希望联盟也知道空口说白话是没用的，要是没有成功的例子，那就是自己讲自己爽。所以在宣言的推介礼上，大会就找来了执掌雪州和滨州的大臣和首长，化身成为执政代言人，向选民展示冰雪两州执政两届的傲人政绩。Saya akui masa itu bahwa memang kerajaan pakatan tidak berpengalaman berbanding dengan barisan nasional.Tetapi saya yakin bahawa kerajaan pakatan akan mentadbir Pulau Pinang lebih baik daripada barisan nasional. Hari ini rakyat bertambah yakin bahawa Pulau Pinang dan Selangor adalah masa depan Malaysia insyaAllah.把冰雪两州的政绩如数家珍地铺展开来之后，希望联盟总裁马哈迪就开始苦口婆心地向自家人训话，他老人家要希望联盟四党以整个联盟为重，把个人的议程放两旁，这样才可以在大选取得胜利。Tiap satu parti perlu terima hakikat bahwa kehendaknya tidak mungkin tercapai 100%. Tiap satu parti mesti sanggup berkorbanBerkorban supaya kita dapat bekerjasama. 一番训话劝诫之后，马哈迪又发挥他搞笑的本色，一副可怜兮兮的模样，要党员把希望联盟的胜利放在第一位，因为。Saya bercita-cita nak jadi Perdana Menteri sekali lagi. Jadi untuk jangan kecewakan saya, janganlah berkelahi.马哈迪也在最后重申，虽然推介了希望联盟的宣言，但是能在大选中胜出才是关键，要不然这份宣言也只不过是一张废纸。那就在希望联盟大阵仗的推介了宣言之后，相隔一天之后的今天，社团注册局啊就向土著团结党发出通告，要求该党呢提供中央、区部还有支部的会议记录。要是土团党不能够在宽限期内完成这项要求的话呢，他们将会发出解散令，解散土团党的。好，那刚才也提到，希望联盟是敲锣打鼓的推出了他们的这个下届大选的竞选宣言嘛，列出了60项承诺，涵盖各阶层各族的人民。但这样一份在希望联盟自己看来是力挽选民的宣言，看在他们的敌对阵营国政跟一党的眼里，肯定就没有好话说，都看衰这份宣言的。而在希盟推出宣言后不久，国政的领袖啊就一个接一个的出来炮轰了。希望联盟的竞选宣言出炉之后，通讯部长沙烈赛义第一时间透过部落格展开抨击，他说这根本是一份光打雷不下雨的宣言，说得很响却一点也不实际。他进一步表示，在减少国家收入又增加开支的情况下，马来西亚根本就无法发展。马华总会长廖中来则认为，所谓的希盟宣言内容不着边际，华而不实，充斥着民粹主张，根本缺乏未来的方向和愿景，充其量只是一份华丽的宣传单，无法说服选民。而原本跟在野阵营在同一艘船上，现在已经自立山头的伊斯兰党，该党副主席穆哈默阿玛今天同样也抨击西蒙的这一份宣言。他表示，这是一份有利于行动党、忽略人民诉求的宣言。而当中提到的废除消费税这项建议，也是抄袭他们伊斯兰党的建议。Itu sebenarnya kita daripada awal lagi yang mencadangkan supaya GST dihapuskan. Kalau kita tengok kronologi, apabila kerajaan Malaysia memperkenalkan GST, dah kita cadangkan supaya dihapuskan.Jadi kalau ada cadangan dalam Pakatan Harapan itu, sebenarnya meniru apa yang telah kita bawa lah.